我是黄迪昂，我是林佳琪。五斗米靠腰是一出你只需要笑，我们会帮你靠腰的戏，不用来看哦。你靠腰啊？哦，一定要来看哦，一定要来看哦。爆笑舞台剧《五斗米靠腰》，带你看见菜鸟人生。你老板始终没有叫过他名字，每次叫他说：“哎，那个谁，你是谁啊？”啊，你好，你已经问第18次了，我叫马克。哦，哎，那个谁，就是他更不在乎这件事，永远不会记得他的名字。林佳琪饰演的电梯先生对菜鸟马克处处伸出援手。他在这个电梯里面困了30年了，他用他30年的职场经验来帮助马克。他看了无数的菜鸟，对啊，看尽了这个职场的百态啊，那种感觉。理想世界本周专访五斗米靠腰，带你大笑舒压，看尽职场酸甜苦辣。9月9号下午5点半，晚上10点半，锁定 UDN TV 音响世界。